第二四体，液体或气体，温度改变时，体积密度会随着改变，因此有对流现象发生。是判断生活中包食店的热烟及吃到饱生鲜类冷烟会往上还是往下沉。这跟老师上课举的什么热水的冒烟跟冰块旁边的烟的情况是一样的。那么基本上对流的时候就是热上升冷下降，所以呢热烟会往上冒，冷烟呢会往下沉。第二次题问我们说，是判断生活中包子店的热烟及吃到饱生鲜类冷烟会往上还是往下沉，我们答案选的是 A， 包子店的热烟往上跑，吃到饱生鲜类冷烟往下沉。